美国总统的当选人川普是继续公布伊新政府的人事，伊要派前代理国家情报总监格瑞尼尔来做总统特别任务大使。另外，川普告 ABC 新闻主播这个官司，即马电视台同意和解，而且要捐1500万的美金予川普基金会甲图书馆。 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伫当地14前后发文任命新政府的人事，点名管理社群网站真实社群的努尼斯出任总统情报顾问委员会的主席。努尼斯捌伫2018年做众议情报委员会的主席的时阵，表示 FBI 伫调查俄罗斯干涉2016年美国总统大选的代志的时阵，捌密表反川普。 We do know for a long time that the Russians have been very interested in manipulating elections, manipulating the press. They're very good at propaganda. And so, I mean, that's what caused me a year ago to come out and criticize the intelligence agencies for the largest intelligence failure since 9/11 because of the lack of good intelligence that we were getting on Putin's plans and intentions. 川普伫声明表示，利用努尼斯会当针对美国情报款活动的效力甲正当性，向川普提供独立的评估报告。另外，川普嘛任命前代理国家情报总监格瑞尼尔做总统特别任务大使，佢讲有可能负责对北韩、委内瑞拉等特定国家的政策。格瑞尼尔捌伫川普头一个总统任期做驻德国的大使，塞尔维亚甲科索沃的和平谈判的总统特使，加代理国家情报总监。除了人事任命，川普甲美国媒体 ABC 新闻的诉讼嘛用1500万美金达成和解。法院的文件指出 ，ABC 新闻的主播史蒂法诺普洛伫3月访问共和党议员梅瑟时阵，针对女作家卡罗尔控告川普的诽谤案件，真侪解使用错误的字词，声称10几届，也毋过实际上陪审团裁定川普需要为性虐待负责，毋是声称，所以和川普生气提告。 暂时 ABC 新闻同意和解，而且捐钱1500万美金，差不多代表4亿8700万，予川普的总统基金会甲图书馆。另外，佮要支付100万美金的律师费用，予川普的法律团队。暂时 ABC 新闻嘛表示遗憾，认为和解是上适合的解决方式。国际新闻台上朋友。